好，那么对于台湾加入亚投行的争议，黑色岛国青年阵线等团体昨天晚间试图冲撞总统府，遭到警方多波驱离。学生喊出“一带一路送你上路”的口号，反对台湾政府仓促加入由中共主导的亚投行。早上七点，学生在陆委会前略显疲态，控诉昨夜在总统府前抗争，与警察冲突中受伤。时间回到昨夜。宪兵及维安人员包围下，学生高喊口号抗争，百名警力展开驱离行动，现场混乱。学生抨击中共打出“一带一路”的发展战略，想借各国资金增加权力。他们质疑政府为什么要在最后一刻才仓促宣布加入由中共主导的亚投行。首先，政府完全没有释出任何有关亚投行的冲击评估报告，没有对我们就是在地产业任何一点保障的承诺，然后他就急着加入。然后再来是这些东西是完全黑箱，我们完全没有任何相关的资讯。反对黑箱亚投抗争历时6个小时，这次统计有200到300位群众及学生参加。包括 BBC、华尔街日报、美国之音以及外交官杂志都报道台湾加入亚投行的争议冲突。外交官杂志文章的标题为台湾在一个中国政策下申请加入亚投行，引发国内人民抗议。华尔街日报引述专家说法称，亚投行是中国主导的组织，中国毫无疑问的将会透过这个组织对台湾施力，只是现在亚投行会怎么运作还很模糊。下面是陈辉模式为同台湾台北报道。